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这一款猫衣链所用到的材料是一个异形巴洛克10到12米的，还有一个皮绳，黑色的皮绳，还有用到的工具是一个剪刀，还有一个剪尺。好，下面开始，我们首先就是这个皮绳拉到96英寸长。然后就在这一头打结，往下，再往上，往上，绕3圈，然后从这里穿过来。然后两边拉紧，就成了这个就是一个秘鲁结。然后穿上这个，然后在另外一边穿上这个巴洛克。然后也是同样的，打这个结，这个结的之间量了4英寸，然后在这4英寸这里再打一个结，拉紧，然后就穿异形组。我们要拿紧，调整好。如果弄得不好的话，再重新来。
我们每一段都是节与节之间留间隔4英寸。Thank you.
没拉好，所以这样重来。好了，我们量一下长度。刚好，然后从这里剪掉多余的皮绳。好了，完成了。